微博私塾，名人带你学，来微博私塾跟我学篮球。欢迎来到微博私塾的篮球技巧教学课堂，我是易建联，感谢微博提供的教学平台。接下来我将会在六节课的内容中带领大家体会篮球这项运动的一些基础。如果你也想学好篮球，那可要好好听课，我会把我的知识和经验分享给大家，一起来吧。体能训练是一切运动的基础，好的体能和核心的稳定性是有助于你在球场上各种情况下的姿态把控和收发力控制，从而调整自己的进攻和防守的节奏。所以我们来试着开始这样的训练。
其实体能训练除了基础力量的提升，还会让运动员掌握合理的发力技巧。篮球水平的提高都会依托体能的训练，不要轻视，准备迎接挑战吧。如果你想成为更专业的运动员，不如挑战一下这个动作。恭喜上完六节课的你。不断变化就是篮球这项运动给我们带来的好处。你靠着篮球增长了身体，开阔了眼界，结交了朋友，未来大有可期。不管你将来会不会成为职业运动员，篮球带给你一生的都会是积极阳光的态度。
无论如何做更好的自己。带话题时，微博私塾易建联篮球课堂，并 at 微博私塾和 at 易建联发布你的挑战视频，让我看看你是不是篮球的种子选手。